很想去表达，如果你能尽可能用更多的时间去练的话，根本就不用两个星期，可能你三天五天就能达到那个目标，就是因为你没有把自己逼到那个境地，所以你就一直就没有太。Harry, my client, I need a senior broker to sign the sell ticket, so he can take his share dump them on the open market and take his money back and make his money back. I need you to sign a sell ticket. I need you to sign a sell ticket for a client of mine. Wait. I got arrested last night. The FBI arrested me because of my involvement in the firm. No. They knew everything. They had photographs. They had a tape recorded conversation. They brought my father in, you know? There was nothing I could do.Come on, man, I asked 4 months about the shit going down here, and you told me to get ready to be a millionaire. You told me to shut the fuck and get ready to be a millionaire. I learned how to fuck people out of their money, but the FBI arrested me because of my, I need you to sign a sell ticket for a client of mine. Wait, I got arrested last night. The FBI arrested me.Because of my involvement in the firm. No. They knew everything. They had photographs. They had tape recorded conversations. They brought my father in, you know? There was nothing I could do. Chris, the FBI is going to raid the place in 20 minutes. Come on, man. I asked you 4 months about the shit going down here, and you told me to shut the fuck and get ready to be a millionaire.I learned how to fuck people out of their money. Harry Bernard just lost his life savings and he wasn't a whale. He was just some poor schmuck and I took him. I did everything that J.D. Martin told me to do and I made up his mind for him. We lie. We're liars. They're coming for everyone. They're coming for everything. Chris, you need to forget about that. It doesn't mean shit.Right now, this moment is what you should be thinking about. What are you going to do in the next 15 minutes? They're going to come in here and they're going to make sure that we never trade another shit off stock again. But we can do something. Harry, my client, I need a senior broker to sign the sell ticket.So he can take his share, dump them on the open market and make his money back. Come on, Chris. Come on, what's the difference? Do one thing right here. Just sign it, please. Thank you. I'm sorry. 今天是星期一，4月23号，我23号还是24号有点忘了。今天没有一早就出来就跟大家打招呼，现在我们已经快到学校了。刚才我正在背我那个 sing， 就整个连起来叭叭叭背，一路上在背，到最后一个还算 OK， 能勉强大家听一下。今天上课不知道另外一个 partner 他会怎么样，他希望他来，然后他完成他的 monologue。然后完了之后有机会我跟他上台去做那个switch， 就是老师会让我们俩在台上去说，然后同学会老师会提醒我们什么时候换这样去练。 OK， 现在今天是9:35就到了，还提早了。 OK， 提早了蛮多，待会我们上完课再分享吧。今天在上课的时候好多乱七八糟的东西进入这个我的头脑，就有点乱。上课开始的时候店员就打电话给我，说那个警报在响，店里的警报在响，然后我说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因为前天星期六的时候也在响过，然后后来去开门重新设一下就行了。因为我的那个店里的警报经常会出一些问题，这没什么问题都在响。
警报公司也打电话给我，没有去接嘛。店员又给我发消息，他说那个门没有锁，打开了一点。我警察也来了，哎，搞得乱七八糟。想不太可能啊，仔细一想，可能就是星期六的时候，所以等于说有一天的时间那个门没有锁好。但是我因为之前有被敲过这个门嘛，后来我就用木板挡住了那个门，卡住了那个门，所以的话是别人是没办法进来。这是第一件事情啊，搞得我老在怀疑自己怎么没想清楚，怎么没有在想什么，当时没有把它锁起来。还有就是有个同学，他打算离开不上这个课了，然后他就发了邮件给老师学校里面，然后最关键是他没有，最后现在他又来了，当时是刚刚分配这个 scene 嘛，就是给了一个角色给他，然后就弄得另外一个人就很不好，就是没有人跟他搭配，所以就有另外一个人愿意跟他搭，那现在他又回来了，所以老师又讲了很多关于这个同学。哎，就是我感觉这个同学就之前我们聊过的，就是他有时候很有攻击，哎，不是，就说话比较大胆，然后有些时候没有太在意别人的想法，可能让别人感觉有点不舒服，然后关于他的事情也就讨论过很多次。那他现在估计又觉得，哎，他在班里面有时候他的感受可能会感觉到有一些压力，同学给他的一些压力，所以他想离开，可能或者说是他也觉得，因为到了这个时候上课的话，每个人我发现都遇到了多多少少的一些挑战，可能有些人小一点无所谓，有些人大一点，包括我自己也遇到挑战。上一节课我就说过，就是我觉得就是现在我不知道该怎么去进行这个 reputation 这一块，其他方面我还好，所以的话每个人都会遇到这样类似的问题，就有退缩。所以为什么学习啊，这种坚持做一件事情是一个长跑嘛，就很多人会中途就会有这个原因那个原因放弃。一开始大家都热情很高涨，但是慢慢随着越来越进入更深一步，你会越来越觉得哦，有一些挑战，或者说有一些同学的关系或者你个人的想法之类的问题，导致你想放弃或者离开。这是一件事情，然后所以后来这个同学就在整堂课他都很安静，我觉得他挺伤心，就是因为老师说他这个做法不对嘛，就所以我觉得他也是挺受伤的。然后整个平时以前上课的话他很主动，会提很多问题，会表达很多事情，但今天上课他就整个就很沉默在那里，坐在那后面。所以对他来说我觉得有一些打击了，我不知道他之后还会不会再来，会不会影响到他，我希望不会，因为我不希望大家因为不是学习的方面的东西，而其他的东西导致自己放弃，结果学那么一点没有学全。我的那个 partner， 我的 sim partner， 他本来上周是没有来嘛，中途走了，然后后来说如果他不来的话有另外一个人顶替他，然后但先确认一下他来不来。那我周六的时候就问过他，他说他会过来，那结果他又没来今天，所以的话就另外一个我估计以后就是跟另外一个partner 了，那我们俩就上台了。然后我是已经做过就是我个人的那个 line 的部分的 monologue， 那老师又让我做一次，其实就是我在来的路上不是说的还可以嘛，但我一上台加上他就面对这个站在那个同学的前面和老师的前面，我就马上紧张起来，所以就其实说的没有那个我在来的路上录的那个那么好，
但老师还是很耐心的听完了，然后给我鼓励。我觉得他这个就是在照顾我，就是所以他特意等我说完，因为我的前面有两个同学，就是一旦在想的时候，老师就说哦不行，你这个还没达到80%，我们要要求达到200%，所以你回去再练。那我其实也就80%左右，或者甚至都不到，然后但是他还是让我读完了，然后最后鼓励我，他说你作为一个英文不是母语的同学，你能做到这样很不错。那问我练了多少，然后我就老实说，其实真的说实话，就是我没有练太多。我知道，就是我很想去表达，就是说，其实如果你能把你尽可能用更多的时间去练的话，根本就不用2个星期，可能你3天5天就能做到，达到那个目标。但是就是因为你没有把自己逼到那个境地，所以你就一直就没有太认真的去练。那我也是基本上就是在路上开车的时候才练，和偶尔抽出一点时间练，所以才没有达到那个200%的要求。那老师说你一定要达到200%，因为达到200%，你在现在上了台之后，你跟面对你的面对其他的一些压力的时候，你有可能降到了100%，那就 OK 了。但是如果你才100%，如果你再遇到紧张啊或者其他的状况的话，那你就只有60%、70%，所以一定要做到200%。那他说你做到了200%的时候，你就会发现那个奇妙的妙处，会就奇妙的结果就会出现，就是你已经不用再去考虑再去想这个词。那我刚才在路上练的时候，我还是带有情感的去练。他说你根本就不要就机械的去练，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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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need you to sign the cell ticket so I know I got arrested last night. The FBI arrested me because of my involvement in the fraud. 要这样去练，所以，然后再加上你在跟对手的时候，在一队的话，你就不用再去担心词的问题。你的重点还是去看对方的说那一个 line 的时候的状态，那个行为状态。因为你每一次说这个词，每一次说都会不一样，所以你会有不一样的反应。你不可能就是还在记那个去在想你的词，然后再同时又去感受对方的那个反应。因为我们在生活当中为什么可以很激烈，可以很正常，可以很自然，是因为你们俩是已经有这种关系，所以你是出自于内心，你要去反抗也好，你要去辩解也好，你要去打击人家也好，你是有一个设，你是处在那个状态下的，所以你说的东西词是你是没有。比如说待会儿我碰到一个人，我会如果有个人撞到我，我会说的话我并没有去排练过，我也没有去设计过这个台词，我要碰有人碰我我就该说什么，而是别人碰到你才说出来的。别人碰你猛一点，碰你大力一点，你的话可能会更狠一点，如果碰的轻微一点，你可能一笑而过，所以这个反应是不一样的。所以就是演戏，他做这个练习，就是说其实还是 Meisner 这个 reputation， 只是说带有词，但这个词你不要成为你的负担，要把它就是变成就跟你 repeat 别人的话一样那么简单，就不用去考虑。老师后来还讲了很多东西哦，就讲了，因为今天是那个 John 回来上课，所以他是最擅长去讲很多展开的东西的，包括哪个演员怎么样，然后给我们看那个香槟的片段啊，怎么好多，就今天听了蛮多东西，但是脑子也有点乱，然后没有太
没有太沉浸在那个课堂里面，和还是脑子里有一些压力在里面。 OK， 我要学会怎么样就是 enjoy the moment， being the moment， 这个很重要很重要。不管是你做你生活工作，还是说还是演戏，因为那样的话你就没有那么过得没有那么累。你总是我开着车还想着别的不开心的事情，我跟别人聊着做着这个事情还在想着别的事情，都不好。 OK， 今天分享到这里，希望大家能够活在当下，然后享受当下，然后开心快乐去做你喜欢的事情。